我的那个随身包我就放在我脚底下踩着，发现我脚下的那个包没了，用 GoPro 没了，手机没了，我的一个备用钱包没了，我不知道我还丢了多少东西。If I go to the police station, it's possible to find back. Hello， 大家好，我是包包。今天在青旅剪了一天的视频，现在呢是晚上7点半了，要出发去巴士站了，因为我要出发去西部的海滩了，要去看这个鲸鱼跳跃，刚好呢是鲸鱼的一个季节了。到了这个巴士站了，买张票去曼塔尼塔的，然后再转车，然后再转船，就可以去那个普拉达岛了。去曼塔尼塔的要坐10个小时，然后车票是18块。这边就是去曼塔尼塔的票了，对吧？它这个长途巴士要坐12个小时，明天早上7点才能到。但是你看看它这个座椅就完全只能躺到这个位置。我刚刚坐在这个巴士上剪视频，还有最后一点没剪完，我就抱着我的电脑在剪视频，然后我的那个随身包我就放在我脚底下踩着，因为踩累了，我就把脚放在了座位上，就盘着腿了。然后等我剪完视频，我发现我脚下的那个包没了，我现在中国卡没了，没有办法收到任何验证码，取不了钱。备用 GoPro 没了，手机没了，我的一个备用钱包没了，我的 GoPro 所有的电池没了，2个充电宝没了，还有好多充电器线没了。我不知道我还丢了多少东西，我现在正在回忆，还有一包吃的水都没了。我的天哪，这就意味着我得回国补卡了。我那个黑色的包就没了，然后我现在到了曼塔尼塔了。我有一个备用手机没了，里面装的是中国的卡。然后昨天半夜呢，临时已经把卡补回来了，而且这边的人已经说了，现在是厄瓜多尔最危险的时间，找回来的几率几乎很低很低很低，也可以说是不可能。昨天晚上我说我要去警察局，他们说不可能找回来了，基本上都是一些难民在这边，委内瑞拉的、哥伦比亚的，所以就当不是了。行吧，就当不是了。我记不起来丢了什么东西了，一些零钱、充电宝。还好我有一个什么东西我都喜欢备用2个、3个的一个习惯。现在我 GoPro 还有的用，我手机是那个备用的，但是我现在半夜已经把卡给补回来了。充电宝我也有备用了，丢了一个那个小的快充，我还有一个大的快充。充电器线我丢了好几根，但是我都还有，所以就这样吧。除了丢了手机有点心疼，1万多张照片没了，还有那个 GoPro 里面的视频没了。GoPro 拍的视频是去卡尤尼跟攀岩的视频没了，算了吧，就这样吧。现在来这儿拿行李，他们人好好啊，都听说我有个钱包都丢了，他们都每个人都还给我钱，有个人给我5块，有个人给我10块的，我说不用不用，我还有钱。He say the bag here is if I lost is his problem. The bag in the bus lost is my problem. Yes. You think like if I go to the police station, it's possible to find back? Si ella ahora se va a la policía, es posible. ¿Qué puede hacer? Arriba es de él. Puede pedir las cámaras, pero él tiene que hacer un trámite, un oficio a Alex. Sí, es posible. Claro. Es posible que ella se puede buscar en la mochila con la policía. No creo porque ya dónde. No sabes dónde te bajaron. Que the guys in Ambato. It's going. It's more difficult. If you go to the police, you look for watch the video, Not not now, but 50 days. 15 days. Yes. no And you tienes pay que pagar. for watch. Ah, Yes. sí, it's crazy. Very, very crazy. Gracias. ¿Dónde es supposed to Pueblo López? Ahí la parada. 现在他们2个人帮我问完之后，又问了车站在哪儿，带我去车站。我现在得想办法赶紧拿到我的卡，因为马上中秋节了，
我有2个网店，要参加任何的活动都需要验证码，包括我要是要花钱的话，我也需要验证码，所以现在就很麻烦了。现在呢，我是在这里等巴士，他们跟我说从这儿有出发去港口的巴士，我还是按原计划去旅游吧。但是有点麻烦的是，我现在GoPro 的3块电池都没了，现在手上就剩这唯一的1块 GoPro 电池了。Puedo Lopez? No. Puedo Lopez? 现在呢，我就到达了这个 Puedo Lopez， 我要去找一个旅行社订今天出海的这个船，然后再找一个住的地方，把行李放下。因为现在是几点？8点，出海正常是9点，所以我中间有1个小时的时间，我先把这个旅行给定了。我在这儿问路，问到一个会英语的人，他说他们有个公司就是可以去。啊，那个包太重了。See, China. China. Yeah. Vamos. 比我想象中的价格还要便宜一点。问了好几个去的，他们都是给了有50美元的，有那个45美元的。他跟我报价就是40美元，这个价格挺好的，那我就做他的好。现在来到他的这个地方，我是迷迷糊糊的报了个名，迷迷糊糊的跟着他们来了这儿。这就是我们今天这个团的人，这就是我今天要坐的船去 Plata。哇，这边好多好多大的海鸟，你看那个飞的那个好大一只啊！哇，关键是我是从山区出来的，我现在 GoPro 的电池全被偷了，我 GoPro 要没电了，然后我还穿着厚外套、厚长裤子来的，哦，要脱鞋子才能上去，好吧。我现在坐在船上了，但是我还是好懵啊，有点反应不过来，你知道吧？这船开到半个小时了，他们说刚刚看到鲸鱼了，但我不知道啊。帕拉塔岛应该就是在那一块了。我看到了，在那个位置。看着它的漂亮。这是全世界最著名的景点之一。对呀。Always between 15 and 16 meters long. Oh, I can hear the voice. Yeah, the noise. Sound. Yeah, the sound. Yeah, I see their body. I see their body. 哇，这个 size 也太大了吧！现在到处都是鲸鱼。I'm sorry. What the fuck? 我想跳下去。我们在这儿看了一会儿鲸鱼了，现在要上普拉达岛上去徒步去了。然后向导给我们发了一根香蕉，哇，南天的白云好美啊！今天我们有一个浮潜的项目。Hello baby。Come on. I'm landing. 现在我们要开始今天的徒步了。我们选择了一条最长的线路，总共要走2个半小时。We will go straight into this way. 向导跟我们说，这个南角尖鸟呢，他们是在这边生活的话，基本上在
这个不是雨季的时候生蛋，也就是7到9月份。然后呢，他们孵蛋要孵45天，45天之后，小宝宝出生了之后呢，他们要带着这个小宝宝一起生活6个月，然后6个月之后带着他们再飞加拉帕克斯啊，或者飞到别的地方去。向导说这个是 whiteberry， 看可以吃的，尝一下这个。 Mira, very sticky. Wow, Very sticky. sweet. It's very sweet. Come on, guys, feel free to try one. You'll be okay. If you eat 4, you'll not be okay. In the past, you know, this is a glue or also a gel. You put it on your hair, you can make the best style. Maybe you wanna try? 现在给它这个汁，然后用它做发胶，纯天然的发 A 胶。 little bit. A little bit water. There you go. Oh, There okay. you go. In your hair. There you go. One is okay. Yes. 这里有一只，这里也有一只。 Male, small, beautiful male. 拜拜。南极的鸟耶，它每小时可以飞100公里。可是他们俩正在约会，我看着你们约会哟。向导说他们正是要交配准备生蛋的季节了。发现了，母的那个脚是蓝色的，公的脚是绿色的，你发现没有？你看，这是一只落败的，没有抢到的，他俩成一对了。是不是那一只跳舞没有这只跳舞好看？这里又是一对，算了，不打扰你们约会了，继续拍。现在看了好多这个南角尖鸟，还有一种名字不知道的鸟，等会儿回去问他。而且最重要的是，这里满天都是鸟，好多好多。这个鸟好漂亮啊！这个鸟。哇，这里有一个家庭，好多宝宝。怎么办？不好意思，我们打扰你们约会了。你不去找你对象啊？你都打单了都，飞呀！你倒是飞呀，对呀。嘿嘿嘿，现在飞起来好可爱。我感觉有点世界末日的感觉。我的天哪！我现在满头全是鸟，看，看。Oh my god! What? 这是鸟，下巴长为什么？是妈妈带着宝宝。然后这边还有好多别人家的宝宝。看它那个脚底下有蛋。这个也在孵蛋，他们好忙啊！今天看鸟看够瘾了，看了好多好多了。没有小鱼干呀。看这个孵蛋的。家孩子都在外边了，你孵个嘚儿呀？塞回去啊！不走，不塞，我来捡蛋了。终于看见一对的了，哇，这个好可爱！他们头好可爱。
来到了最开始的黑川凉亭了。最开始的他们还在呢。你看这个脚颜色深一点的是母的，颜色浅一点的是公的。我们结束了这8公里的行走了，总共花了2个小时40分钟，比预计的晚了10分钟。好热好热啊！我穿着2件长袖的。现在我要准备去浮潜去了，舒服。这时候来一块西瓜，在那个石头上面黄色的那个，好多条西瓜叶。The hunting fish。我下去了。现在呢，我要给自己找一个住的地方。我在地图上找到了整个这个地方只有2家青旅，从这儿过去走1.5公里有一家，价格是9美元1晚，是我能找到这里最便宜的，所以去那儿住吧。我刚刚去那儿问了一个旅馆，他说15块钱一个人，风扇20块钱一个人，那我还不如去住那个9块的呢。看。Puerto Lopez 这一边全是海鲜餐厅，各种餐厅都有，但价格好贵啊！这里都吃这个海鲜的 ceviche， 背着个90斤的东西，走着还挺累的。还有850米就到了。我现在发现沿路的这些餐厅都还挺漂亮的，然后都可以看到海，当地人都在打这个沙滩排球。而我背着我的家正在走，终于快到了，从来没有觉得1.5公里远过。天哪，它这儿怎么这么偏僻啊？前面连房子都没了，显示就这里了。里面是帐篷的，我看到了，住这个帐篷呢，是9块钱，住这个不知道，反正全是。我最后选择了住这个大帐篷，大帐篷是10块，大帐篷也有空调，而且蚊子少。我住这一个，这应该是个小姐姐。它这里是游泳池，里边有一个厨房。See, it's a baños. 它这个地方挺野生的，